看着啥了？看看猴头。今天晚上又有菜了啊！就是农村大山里嘛，一到秋天晚上山，动不动就有菜吃。老李又出发了，今年看天气挺好，给家人们采蘑菇去。如果要晾点好蘑菇，家人们就能吃肉夹蘑菇；要是天气不好，就吃不到了。到了啊，到山上了。我跟老李往俩先转一圈，拿个大桶看，寻找目标，看看有没有真蘑吧。主要就是采真蘑，看看采着个啥，采着个小猴头。你看这蘑都不行了，白下了，因为下雨之前出的。你看这下完雨就完了。家人们看看这啥蘑菇，这就是那烫蘑，瞅瞅，全完蛋了。看这个，这大白蘑菇炒成好吃了，就是全不行了。要不片完的时候，你炒肉可好吃，可香了。看着啥了？看看猴头，摘下来。回家给它切点肉，整点辣椒，炒上。今天晚上又有菜了啊！就是像我们那个农村，就是农村大山里嘛，一到秋天晚上山，动不动就有菜吃。看看这红蘑菇多新鲜！今年还是第一次看着红蘑菇呢。但是这红蘑菇不能吃，它是有毒蘑菇。看看，又来一个猴头，这有点高啊，得拿棍子捅，多好玩！你看扎那个叶上了。哎，这俩猴头打的好玩，往那一扑棱就掉地下了。今天全都扎上了。行啊，没采着蘑菇，采几个猴头吧，回去够吃了。这小蘑菇多新鲜，这是秋蘑菇了，这跟现成的蘑菇就不一样了。看看这腿儿，这腿儿老粗实了，完了腿儿也长了，也不是小薄片了，真好。今天还行，现成没碰上，完了又换个地方，完了那个又采满了2大桶，一个大桶一个小点的，还行。加了，这是架子上的收起来了，给这个就得晾上。看我这小花园，现在多新鲜，粉的、黄的、白的、红的，五颜六色的。明天希望有个好天气呀，就不该采。天道要不好就别采。这蘑菇真好，真好，你得看老天，他得不给你时间，得不给你晴天。老天要不给你晴天，你咋好的蘑菇你也白吃。看看这，要这样都是这样的小蘑菇丁多好，这就属于秋蘑菇了。秋蘑菇出来了，这蘑菇其实挺白，这咋给那个这么到镜头里，它咋就瞅它黑乎的呢？其实这蘑菇挺白呀，挺新鲜的呢，全部铺完了。开始做饭了，看这大猴头，给它撕吧，晚上就给它吃。看看这是啥，有没有认识的？像花似的。这是龙须凤尾蘑，这个蘑菇最香了，吃比猴头还好吃。老李采的，头几年我们上山，有时候一碰上一棵树顶上长的全是，那时候还舍不得吃呢，完了就给它那啥整，回来晾上卖。这个不管是猴头是蘑菇，焯之前就是得给它洗两遍，因为里边有小疙瘩了啥的都洗掉了，就可以捞就直接下水就可以了。这猴头你要是那个炖小鸡儿啊，或者是炖肉啊，你搁啥里它就是啥味儿，就鲜猴头。要干猴头咱不爱说，炖小鸡儿不敢烫它，今天就整干带五花肉。这五花肉还挺好的。这干啥都得响的。看看我这个大牛甲胶，这多长，得有1尺长嘛，妈，1尺长，1尺长的大辣椒，今天就给它切了，半拉红，真不辣。这个辣椒吃着清香味儿，肉可厚了，给它切碎了，搁点香菜，搁点蒜。
锅了啊！猴头，炒青椒，搁点五花肉，出锅。这猴头这么整也真香，好吃吗？好吃。看到你吃啥都香，有肉味吗？猴头这玩意儿你搞啥炖就啥味儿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你给老爸加点儿，咸不咸呢？挺香啊。吃个鸡蛋。搁点五花肉一炖，好吃。今天我和老李运气不错，采回了好几朵猴头，我们就炒了2朵，剩下的冻起来，冬天再吃。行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